欢迎大家来到牛客网程序员笔试面试专题讲座。本期讲座的内容是与队列和站有关的知识以及相关的高频面试题。给定一个整形数组 array 和一个窗口为 w 的窗口，从数组最左边滑动到最右边，窗口每次向右边滑动一个位置，返回一个长度为 n 减 w 加一的数组 result， 其中 result i 表示每一种窗口状态下的一个最大值。以数组43543367 w 等于3的时候为例，因为第一个窗口435最大值为5，第二个窗口354最大值为5，第三个窗口543最大值为5，第四个窗口433最大值为4，第五个窗口336最大值为6，第六个窗口367最大值为7，所以最终返回555467。如果数组长度为 n， 窗口大小为 w， 普通解法的时间复杂度为 b 勾 n 乘以 w， 也就是每次都对一个窗口中 w 个数进行便利，选出其中的最大值。但是本题的最优解可以做到时间复杂度为 b 勾 n。 本题的关键之处在于利用双端队列这样一个结构来实现窗口最大值的更新。首先生成双端队列 qmax 中存放的是数组 array 中的下标，假设便利到 array i 的位置， qmax 放入规则为，如果 qmax 为空，直接把下标 i 放进 qmax 中，如果 qmax 不为空，则取出当前 qmax 的对尾存放的下标，假设为 j， 如果 array j 大于 array i， 直接把下标 i 放入 qmax 对尾，放入过程直接结束。如果 array j 小于等于 array i， 就把 j 从qmax 中弹出，然后重复考察 qmax 当前对尾的下标。假设便利到 array i， qmax 的弹出规则为，如果 qmax 对头的下标等于 i 减 w， 说明当前的对头下标已经过期，则弹出当前的对头下标即可。根据如上的放入跟弹出规则， qmax 就成为了一个维护窗口为 w 的子数组最大值的更新结构。下面我们举例说明题目中给出的例子。开始时 qmax 为空，便利到 array 0等于40，将下标0放入到 qmax 中，便利到 array 1等于30，当前 qmax 的对尾下标为0，又有 array 0大于 array 1，所以将下标1放入 qmax 的对尾，便利到 array 2等于50，当前 qmax 的对尾下标为1，又有 array 1小于等于 array 2，所以将下标1从 qmax 的尾部弹出，当前的 qmax 对尾下标变为0，此时又有 array 0小于等于 array 2，所以将下标0也从 qmax 的尾部弹出，将下标2直接放入 qmax。 此时已经便利到下标2的位置，窗口 array 0到2出现，当前 qmax 的对头下标为2，所以这个窗口的最大值为 array 2，也就是5这个数。接下来便利到 array 3等于4，当前 qmax 的对尾下标为2，又有 array 2大于 array 3，所以将下标3直接放入到 qmax 的尾部，窗口 array 1到3出现，当前 qmax 的对头下标为2，这个下标明显还没有过期，所以窗口 array 1到3最大值为 array 2， 也就是5这个数。便利到 array 4等于30，当前 qmax 的对尾下标为3，又有 array 3大于 array 4，所以将下标4也直接放入到 qmax 的尾部，窗口 array 2到4出现，所以当前 qmax 的对头下标为2，这个下标依然还是没有过期，所以窗口 array 2到4的最大值为 array 2，也是5这个数。便利到 array 5等于30，当前 qmax 的对尾下标为4，又有 array 4小于等于 array 5，所以将下标4从 qmax 的对尾弹出，当前 qmax 的对尾下标为3，又有 array 3大于 array 5，所以将下标5只放入 qmax 的尾部，窗口 array 3到5出现，当前 qmax 的对头下标为2，这个下标已经过期了，所以将2从 qmax 的头部弹出，当前的对头下标变为了3，这个下标还没有过期，
所以窗口 array 三到五的最大值为 array 三，便利到 array 六等于60，当前 qmax 的对位下标为5，又有 array 五小于等于 array 六，所以将下标5从 qmax 尾部弹出，当前的对位下标变为了3，又有 array 三小于等于 array 六，所以也将下标3从 qmax 对位弹出，将下标6放入 qmax， 窗口 array 四到六出现。当前 QMAX 的对头下标为6，这个下标还没有过期，所以窗口 Array 4到6的最大值为 Array 6，也就是6这个数。便利到 Array 7等于7时，当前 QMAX 的对位下标为6，又有 Array 6小于等于 Array 7，所以将下标6从 QMAX 的尾部弹出，将下标7放入 QMAX， 窗口 Array 5到7出现。当前 QMAX 的对头下标为7，这个下标明显还没有过期，所以窗口 array 5到7的最大值为 array 7，也就是7这个数。上述过程中依次出现的窗口最大值为555467，在便利的过程中收集起来，最后返回即可。上述的过程中每个下标值最多进 qmax 一次，出 qmax 一次，所以整个的便利过程中进出双端队列的操作时间复杂度为 b 勾 n， 所以整个的时间复杂度也为 b 勾 n。给定一个没有重复元素的数组 array， 写出生成这个数组 max tree 的函数，要求如果数组长度为 n， 时间复杂度为 b 勾 n， 额外空间复杂度为 b 勾 n。 max tree 的概念如下，首先 max tree 是一棵二叉树，数组的每一个值对应着二叉树中的一个节点，其次包括 max tree 的数在内的所有的子数上最大值都是每一棵树的头。下面举例说明如何在满足时间和空间复杂度的要求下生成我们的 max tree。假设数组为3 4 5 1 2，3左边第一个比3大的数不存在，3右边第一个比3大的数是4，4左边第一个比4大的数不存在，4的右边第一个比4大的数是5，5的左边第一个比5大的数不存在，5的右边第一个比5大的数不存在，1的左边第一个比1大的数是5，1的右边第一个比1大的数是2，2的左边第一个比2大的数是5，2的右边第一个比2大的数不存在。有了上面的表之后呢，我们根据下列的原则来建立这棵树，每一个树的负节点是它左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和它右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中较小的那个。如果这个数是整个数组的最大值，那么这个数呢就作为整个 max tree 的头节点出现，那么3 4 5 1 2的 max tree 就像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样。那么为什么能够通过这个方法正确的生成 max tree 呢？我们需要给出证明，证明呢分为如下两步。首先需要证明通过这个方法所有的树能生成一棵树，这棵树可能不是二叉树，但肯定是一棵树而不是多棵树。这个证明实际上相对来说是容易的，因为我们知道在树组中所有的树都不同，而一个较小的树肯定会以一个比它大的树作为负节点，那么最终所有的树向上都会找到这个树组的最大值，所以它们会有一个共同的头部，这样肯定就是一棵树而不是多棵树。接下来我们要证明通过我们刚才说的方法所有的树最多只有两个孩子，也就是说这棵树可以用二叉树来表示而不需要多叉树来表示。想要证明这个问题，只需要证明任何一个树在单独一侧孩子的数量都不超过一个即可。假设 A 这个树在单独一侧有两个孩子，不妨设在右侧，假设这两个孩子一个是 K1 另外一个是 K2， 因为 A 是这两个孩子的负，所以有 A 大于 K1 A 大于 K2， 那么根据提议K1 跟 K2 是不相等的，所以它们必然能够分出大小。先假设 K1 是较小的数， K2 是较大的数，那么 K1 可能会以 K2 为负节点，而绝对不会以 A 作为负节点。这是因为根据我们的方法，每一个数负节点是它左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和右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中较小的那个。这里又有 A 大于 K2， 所以 K1 一定会以 K2 作为负节点，如果它不以 K2 作为负节点，也绝对不会以 A 作为负节点。接下来我们假设 K2 是较小的数， K1 是较大的数，那么 K2 可能会以 K1 为负节点而绝对不会以 A 作为负节点，
因为根据刚才我们的方法 K1 才可能是 K2 左边第一个遇到比 K2 大的数，而绝对不会轮到 A。 总之 K1 和 K2 肯定有一个不是 A 的孩子，所以任何一个数在单独一侧它的孩子的数量都不可能超过一个，最多也只会有一个，进而我们知道任何一个数最多会有两个孩子而不会有更多的孩子，因此第二步证明完毕。以上的证明过程呢，其实证明了我们的方法是有效的。那么如何更快地得到每一个数左边跟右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呢？利用占，我们以三一二这个数组为例，首先三入占，接下来一比三小，所以三无需弹出，一直接入占，并且确定了一往左第一个比它大的数为三，接下来二比一大，所以一出占，二比三小，所以二入占，并且确定了二往左第一个比它大的数为三。那么通过同样的方法，其实我们也可以求得每个数往右第一个比它大的数。当每一个数都找到了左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和右边第一个比它大的数之后，我们再建立整个的 max tree 就非常的容易了。